1978年10月31日，十大建设之一的南北高速公路，也就是即卖中山高速公路，对嘉南到高雄全线通车。伫中部中山大桥北段举行通车典礼，当时交通部长林金生主持剪彩，附近的居民嘛拢赶来观看我国的第一条高速公路。1983年10月31日，快看淡水河的关渡大桥通车启用，当地居民以顶头人西人灵的表演热烈的庆祝。有四线道的关渡大桥是亚洲第一座钢桥，桥身鲜红高显目，加上美丽景色，日后正做有名的观光景点。2000年10月31日，一架新加坡航空的客机对桃园机场起飞，准备要前往美国的洛杉矶，但是因为风台带来暴雨，视线无好，造成起飞失败，机头弄伫涂骹内全爆炸，强烈的大火甲机舱烧甲规拢变形，造成83个人死亡的惨剧。